哪个比较好吃吗？小朋友说在食堂开始没吃饭，潜水湾和吃住。还特别好。今天妈妈不去，吃完饭，今天咱俩去好吗？今天妈为什么不去？今天妈妈在房间休息，妈妈累了。老师说你开始吃吧，那是3年级的时候。今天我们俩坐公交车去，投入什么保安全就是手机，好玩吗？小说、视频。怎么不走？看哪方面的小说，你都不能忘了主题。要么你就学生家，地飞的。搞上去。地道，这吃住了。我不可能我把我房子到时候留给你吧？哇！这沙子怎么样？哎呦！哎呦！我们终于到浅水湾了，一边是山，一边是海，风景很好。哎呀，干啥呢？哎呀，中我一脸沙子。没事吧？有事儿。有啥事？是有啥事？几只小鸽子。爸爸。看它在不在顶上？他来，你来干啥？他来干啥？我去大道。他来找吃的。他来找吃的的。我们没拿吃的。我们为啥？你拿个鞋整。拿鞋整小鸽子干啥？你的鞋给撇了。不要了，我把鞋不要了。哦，你鞋不要了。这是谁摆的？摆真好。谁摆的？原来这的沙子这边细，那边粗哈，进门口那块粗，这块挺细的，不错，挺舒服的这个沙子。我下边走。见到海是坐地得下是吧？只要有海就得下。有海得下干啥？有海你就不能干着走。有海不能下那咋办？有海能下。现在是2点半了，我们准备坐车去吃住下一个地方。现在阴天了，海边也不啥好玩的，出发。走过去的。我走路晃不晃？不晃。下了，这里吧。为啥呢？去这里找，去这里吧。好。你就在这。在这里。咱俩一起滑吧。不能一起滑。爸爸。哎。这就是美好下来了。买个火车。爸爸。哎。卖好吃的往那走。啊，往那儿走了。走吧，去吧。
我要坐船。这海挺漂亮。干啥？现在到了这个叫赤柱码头，我这个海现在是看挺好看的。海网。嗯，我们现在来的哪呀？现在来的叫什么？香港，香港的赤柱。香港赤柱。嗯，对，这里有小南法之城，后边那些楼都是彩色的。爸爸。对。我喝饮料。喝完吧，喝完咱准备往那边转转。喝完，然后我。你怎么回事？没事儿，摔倒了，那不旁边绊倒了，再爬起来呗。摔倒就在地下趴着不起了，很好，哪摔倒就哪爬起来。有没有水？上去没有水，上。啊！你怎么下去了？好，快来玩吧。你怎么了？大家去玩吧。好。这是干啥吧？这有个游乐场，大家去玩。一个小游乐场是吧？你想不玩？就一个小滑梯，来吧，下来滑下来。到这不。数字。第一，我给你买点好吃的吧。我买啥？给你买个海波，给你买个鱼吃吧。行。有。我给你拿着吧。我要回家，坐车回酒店喽。玩累了，没有力气了，蔫了。我崽子玩累了。你别拍我的盒子。为啥不能拍你的后面？我堵车了。堵车了。高塔型外卖。那大包不吃辣的。你咋知道的？爸爸太馋辣了，来点辣。今天晚上又是外卖的一碗。这个叫自家面，在这儿就是挺出名。这应该是像是咱那叫什么手擀面的意思，我感觉像。手擀面。